拜六礼拜各地拢是好天、热热的天气。今仔北部的民众应该就感觉讲天气变化了真大哦。今仔早起就真凉冷咯。气象署是表示讲，这礼拜的拜一到拜三拢是湿湿冷冷的天气。拜四开始各地才较好天。北部地区的民众日头早出门，感觉变凉冷。比较早出大日头，北部今日气温是降到10度。气象署表示讲，受锋面通过，也有华南分河区甲冷气团的影响。拜一到拜四透早，各所在气温会直直降，尤其是北部地区，感觉会上寒。今天到明天的温度会持续的下降。那中部呢，台中中部这个地区呢，明天的高温也会比今天转凉一些。那南部的影响呢，会到后天星期三才会略微降温。这一波冷气团会影响到星期四的清晨。我们预估气温最低的时间点大概是在星期三的晚上到星期四的清晨。那北部地区甚至不排除有可能出现10度以下的低温。了那落雨的部分，气象署讲，对阴暗开始，北部甲东半部地区遮风的所在会开始落地渐雨，不过这阵雨落袂久，拜二暗时开始就会转做大冷的天气。今天晚上之后，刚才提到了华南会有一些水汽开始移进台湾，所以呢，北部地区西半侧降雨的几率在今天晚上之后会逐渐的提高。明天这些华南雨区通过台湾上空的时候，就会为北部东半部一样容易造成一些局部性的降雨，不过很快的，明天晚上之后水汽变少了哦。气象署表示讲，这礼拜天气拜一、拜二遮风的所在较湿冷，拜三开始转做大冷，一直到拜四开始，各所在气温才会道回升，温差较大，提醒民众爱配合气温来穿衫。记者林小凯台北报道。